忘记了，就很害怕孩子是这种状况。但是我试了2天，简直就是惊了，就是太好用，我就赶紧录视频来分享给你们。对于有娃来讲，真的是刚需哦，快收藏好去试试看。前阵子不是又被封在家里1周嘛，这种情况下我只能利用现有的食材，所以就是很简单的这2个东西啊，一个梨皮加上半个白萝卜皮，你就把它拿去煮水喝哦。就这个小东西，我们家2个娃真的是解呕的燃眉之急。但是这个是有技巧的，就很多人的时候呢是想着吃梨，但是梨呢它不是能够止住所有的坑的，用不好的话就会越吃越坑。因为坑呢它是分为干的、寒的还有痰的，有痰的时候呢是不能润肺的，因为痰就像我们肺里面的脏水，这时候往脏水里面加水就会有越来越多的脏水，脏水不去掉，坑就好不了。所以这个时候先把脏水清掉再润肺才是正确的思路。所以在有痰的情况下呢是不能吃梨肉的，要吃梨皮，因为娃咳嗽很大的诱因是积食，积食就会生痰，所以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给他喝什么冰糖炖梨啊，用1个梨皮加半个白萝卜皮一起煮水喝下，消食顺气消火都特别好。所以咳和痰真的是很明显的。那如果是第2个类型，就是坑的时候没有痰，有一点清鼻涕这种受寒型的，跟干咳还是2回事儿。这个时候呢，可以在1个梨皮加半个白萝卜的基础上，再加3根葱白，但是要记得连这个须一起去煮。有一丢丢葱白味，娃不是很喜欢，我就会丢一点点糖进去，味道就会很好。对于风寒、清鼻涕咳都是很好的。那如果是纯干咳的话呢，我试过最简单又很好用的2个梨皮加上10克的鱼腥草，煮开之后你就喝里面的水。你别看它很简单，我真的就好用到我都会推荐给我身边所有有娃的妈妈，都说是立竿见影的。顺便画一个知识点，就是有一些脾胃虚寒的人，光吃梨肉它会腹泻的嘛，所以这个时候呢可以连着梨皮一起吃掉，这可以减轻梨的寒性的，而且梨皮是可以防止一泻千里的，因为它们俩是阴阳相补的嘛。那就是梨皮跟白萝卜皮，听着好像挺冷门的，但是你们去搜一下，效果真的是特别好。但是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那些都需要在刚刚开始有点小苗头的时候及时止住是最好用的。所以你们现在给它收藏好，每次有点小动静的时候，你们就找出来对应的用一下。试过之后才知道，他妈的真的会少操非常多心的，一定要去试一下哦。拜拜。